迎收听脱单训练班，我是 Iris， 我是普森，我是新慈。那我们这一集要聊的是如何从晕船的状态找回你的重心，因为我们常觉得晕船是一种抽象的感觉问题嘛，是爱来得太快吗？其实是你的重心移得太快。那我们这集会拆解晕船你是怎么把自己的重心给交出去的，然后再教你一步一步怎么把重心拿回来哦。好 ，Together 教我们会与你在一起。在节目开始之前，可以到资讯栏往下滑，加我们的官方 LINE 或其他社群平台，让我们一起改变信念，也改变你的感情观哦。好，今天聊的问题是一个蛮常见的问题，就是我们明明没有交往，我也经历过，我们都经历过吧？对，明明还没有交往，可是我已经整个人已经深陷进去，然后无法自拔，好晕啊！没错，那怎么办？那不然我们现在来稍微讲一下晕船的定义。好，晕船定义。好，第一个是还没有在一起就已经像在谈恋爱，然后再来还有一个点是，只要对方有一点点回应，它就可以影响你一整天的情绪。不管是回你一则讯息你就很开心，还是已读不回你就瞬间跌落谷底。对，然后再来就是你会去脑补两个人的未来，但其实你们之间的互动还不够。这是一些晕船的特征。那晕船就是一个突然一瞬间我就觉得哇好在乎对方。其实这个在乎其实我们有把它拆解成4个步骤，就是你是如何一步一步交出你人生的重心。第一个就是你开始把等他回讯息当成你一整天的重点行程，然后第二个是你心情的好坏会取决于他的反应多吗快吗，他怎么没有回我这一则讯息，他跳过了，那他是不是没那么在乎我？对，开始会放大这些东西。然后第三个是你在做每一个决定的时候，你会优先想这样他会喜欢吗？那样他会不会讨厌啊？那个什么，就是你开始讲每一句话你都会想比较多。对。然后第4个就是其实你人生的方向盘已经不在你手上，所以这个是把人生的重心步骤交出去的一个过程。应该在听了很多晕船仔已经有共鸣了。你说你以前我就这样全中啊，全中啊，整天都在等，然后等不到讯息就会胡思乱想，他是不是跟别的男生在聊天？还是他又怎么了？我跟你讲，我们那个年代还好，我们那个年代没有限动。我觉得现在更可怕他没有回我讯息，可是他一直在发限动，你就会更焦虑。我们那个年代好像我在高中的时候还没有智慧型手机，所以那个时候我都还在传简讯，而且那时候的简讯一天你得到3封就了不起了。现在的 LINE 就是你3个小时内你没有30封，大家就会觉得你对我好像态度变冷淡了。对，所以我觉得那个要求又会有点不太一样。所以以前的晕船仔确实就比较少，在我高中的时候啦。但是现在可能听到大部分30-40岁的有在用手机的就会很容易晕，因为就像你说他又会看限动，然后又会去看对方之前可能写的脆有没有哪一个脆文刚好是呼应到他们的感情，就是不是跟我有关对，没错，或者说回头去看说他跟前男友断干净了没，就要做这一些事情的时候就必须得透过网络嘛。可是以前我们高中大学的时候没有那么普及。对，我觉得好像以前我们学生时期的时候，我们认识一个人比较倾向于真的跟这个人互动。对，我会跟你聊天，跟你打电话，然后会一起出去。但是现在更多时候都是透过网络文字，我透过你的社群去认识一个人，但是很多时候我们社群是经营出来的，不是真正的我们，所以又更难去真的去认识一个人。然后就活在自己的想象里面，会比以前更容易晕。没错，所以你就会觉得以前大家在竞争的时候那个管道是很透明的，不会有什么现在私讯拿 IG 然后偷拿哪个小账加他，以前哪有这种东西，就完全没有。所以以前大家喜欢人就是每个班的每一个人都看得很清楚。对，我觉得好像就跟现在是确实比较一样，所以现在就会变成一直在比较，那得失心应该就更重了。那我自己是也有曾经有晕船的经验啊，就是我很喜欢一个男生，然后我就去他家楼下按电铃。反正我那时候就很喜欢一个男生，是因为他写字很漂亮，我知道他写字的字迹真的很美，这样。然后那个时候反正我就会很晕他这样子，然后他声音又很好听。然后有一次我们就在聊天的时候，他就说他家就是在那个松烟附近，台北松烟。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呢，我刚好路过那边，我是在市政府，其实也离松烟没有到很远。然后那时候我说，这个松烟哪里啊？你家该不会就是在这个庙旁边吧？反正我就边走边看，然后边说。他就说对啊，我就在那旁边，怎么那么准？我说该不会你家楼下还有一个公园吧？他说对啊，什么之类的。然后对到后面我好像就知道他家在哪了。然后那时候我就突然灵机一动，你是房仲吗？在开发物件？对，我也觉得耶。那时候没有开发，好可惜哦。可是我觉得那时候会有一种缘分
你现牵的感觉，你在跟我聊，感觉是缘分。对，我那时候正在聊你家，然后殊不知我在市政府附近，就离你家很近。然后我说我看到什么公园，你刚好就说你家楼下有，我就觉得哇，我们好有缘分哦。然后那个时候就会开始有各种偶像剧的想象嘛。然后那个时候聊，然后他就说什么啊，还是叫外送麦当劳好啊。那时候外送的费用要500才能外送然后我那时候就说，那你怎么没有想说我就是你的外送员的？然后我就说什么，那你想吃什么啊？然后就讲，然后我就真的到他家楼下按电铃，然后他就吓到了。然后我的感觉就是他当下其实没有想要找我进来，虽然他那一天只有一个人在家，然后我们跟他聊到说就是他喜欢吃麦当劳，吃什么，但他也没有觉得晚餐一定要吃，只是觉得在跟我闲聊，就没想到我就真的从楼下麦当劳顺手就把他带到楼上去。然后你当下在看到他对你的态度跟表情，你就知道你打扰到他了。然后我就是也是做了那件事之后才发现，就是在晕的时候其实真的会很失控，就像普生说的你所有东西在脑补，然后想的一切都很美好，可是你完全不在乎对方的感受对，你只是觉得就是我管你，我就是要约到你，我就是要见到你，我就是要把你最爱的食物送到你嘴巴上面，可是你根本就不管这个人的感觉是什么然后你当下看到他的表情就是有点傻眼，然后不是很开心，你就突然意识到说对，就是我做这件事情很瞎。你在当下就有发现我就有发现了。我那时候一进去看到他看到我就我去穿衣服的时候我就觉得不对了，就是我做错了。他没有如你原本脑补的欣喜的笑容。对，我本来以为他打开门说你怎么来了，原来是我最爱吃的麦当劳，就是这个戏没了。就我当下觉得是我毁掉他了，你知道吗？就是他没有按照我的剧本演，所以我当下就觉得怎么会这样子？而且我那时候的感觉就是他只想赶快就随便吃送你走。对，因为他可能觉得这是我家所以那时候只是觉得好吧，他也没有打算要就是留我下来，然后我们就吃，我喝个可乐我就走了那这走了之后就真的超尴尬的，因为他还是会很有礼貌说今天谢谢你的晚餐，可是你的感觉就是那个谢谢是就是很感谢你，对，感谢你今天有给我吃麦当劳但是绝对不是打从心里觉得很棒这样子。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所以我可以理解为什么有些男生会去跟踪一个女生到家里面或者是去什么机车上挂早餐，这个我完全可以理解，因为我当下心情就会觉得那些美好画面就是一直不断的浮现，我就想对你好嘛。对，然后好家在这个男生是没有怀疑我会不会在食物里加料，那好家在因为那个时候我才高一所以我学习的很早，我不会有那一种我已经喜欢你那么久了你怎么这样拒绝我。但如果一个男生暗恋他3年了，他可能会真的更小灯球后面高2高3我就不会再做这种白目的事情。我晕船也是在就是大学25以下啦，就大概是22、23那个时候，因为我那时候也发生一件事，我也是一个直女的追男生的逻辑。我那时候是喜欢一个男生，然后那时候他也愿意跟我出去，就是我们会一起去看电影，然后会一起去动物园玩，然后会聊天啊，讯息也都会回。但是我一直很想知道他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就那个时候可能因为还年轻，我并没有什么你知道自我主观意识，我好想要变成他很喜欢的女生的样子。然后我还会问他说，那你可以接受你为什么跟你前女友分手啊？然后就想一直收集很多讯息。可是如果以我现在来讲我做自己就好啊，对，我让他喜欢跟我现在的我相处就好，但我会一直想要像是收集资料然后想要成为他真的非常喜欢的样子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在吃饭的时候问他说那你会介意你女友跟她前男友有联络吗然后他就说会介意，然后我就说我不会然后他后来就再也约不准了我觉得还好这没有很过分可是就是我觉得可能是那一场他感觉你的怪了是不是？对，就是他可能会觉得说我一直在把我是你未来的女朋友我懂了。对，就像你知道有一些男生，我之前有看到一个 thread 是说要跟未来的太做见面。我跟你讲，有时候在看个案的时候，有些男生传贴图就是怎么样，想我了吗？他居然有这个贴图那我心里想说这个贴图能用吗？这个贴图是除了老婆之外我觉得都不要乱用因为我觉得不会有一个女生还不是你女朋友然后看到那个贴图会有好感对他会对女生用这个图会，然后我都会觉得怎么那么又不恰当但是他们可能想要用这个贴图去测试，就像你之前说坐上我的机车那就要当我女朋友了就是你当时也会想要用这个测试但我觉得如果有见面的互动，因为我可以观察他的表情，对我觉得会不太一样对，但赖搞不好你就会觉得看这男的怎么那么恶对，但你看不到，对你看不到，没错而且其实大部分的女生都会忽略那个贴图
不会有女生说对啊想你，大家就是忽略，然后继续讲自己的话。对，所以我就会觉得说，其实那个不要再传了，因为其实没有任何加分效果。你不如就正常的跟他对话就好了。晕船的时候好难正常，你看我们几个都不正常。对啊，会做出超出自己预期范围之内的事情。最好就是大家还在年轻探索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时候你发生，大家还能够接受。可是如果你今天已经是过了一个年纪再来做，大家就会觉得怎么那么不成熟。对，我觉得会。然后还有一个点是，当我发现我被拒绝了，我就会找下一个，就我不会因为这个人拒绝我，因为像我那个男生后来就再也约不出来了。比如说我会跟他讲说，我下午5点就想要约他说，要不要看电影，看完场电影，之前都约得出来啊。然后他现在下午5点就洗好澡了。跟你的女生一样，一定要睡觉了。就约不出来，我就说下午5点洗澡，你跟我开玩笑吗？可是我后来久了之后，我发现说，真的都约不出来了，那这代表说这是一个婉拒的讯号。可是我也没有说太难过，我也不知道，就那时候我就想说，那我就去认识别人。所以这个晕船我有发现，后来回想，我觉得我的那个反应蛮奇怪的。对，就是一般正常的男生就会觉得说，你干嘛一直用未来女友的身份在跟我聊天，超级奇怪，你怎么不是想要认识现在的我？对。那我觉得婉拒我之后，我也没有一直执着为什么你要给我一个答案什么的。我觉得这个跟我们当时的那个年纪还有心境有关的，因为你看哦，我不知道你喜欢男生什么，可是我喜欢他就是因为声音好听跟字迹好看。这个有多么的无声音好听，我讲他唱歌超好听。对啊，好，我就问啦，你一个喜欢声音好听的人，你能多喜欢他？就是喜欢他的声音。对啊，所以你其实爱他或喜欢他的深度很浅的时候，你很快放得下。那因为我们那个时候都在探索嘛，所以我没办法喜欢一个人喜欢到价值观。你跟我说高一有什么价值观，就是我们那个年纪都还在打打闹闹，就是我们不会有这个具体的东西，所以我不会有觉得花了很多的时间成本或者我的心力成本在一个人身上。所以我觉得我当下的那个马上转移下一个目标可以很快。可是现在的母胎单身男生可能不一样，因为他可能喜欢这女生2年了，所以他会更放不下她。如果说今天是一个可能我过了35岁了，然后可能我的恋爱经验真的很少，然后我现在很晕船的人，Iris你会给他们什么建议？你就不要去传一些让你觉得得失心很重的话，像是星驰就会问说，那你的前女友什么类型啊？怎么样女生你喜欢？这就很有得失心的话啊。没错，就不要聊嘛，你就是单纯约他，周末要去哪里玩啊？听说这周末天气很好，我觉得这种都可以。那大不了他就不出来嘛。那如果今天你也知道说你们2个人就只能当一般朋友了，其实很多人在这个时候就会慢慢能够接受放下。可是在前面很晕的时候，他做很多事情放很多大绝的时候，得到的那个回应如果是冷淡，就是你当下会觉得打击很大。然后我觉得那个打击可能就会让他觉得我再也找不到下一个更好的，所以我就要紧追不舍这个女生，穷追猛打。那这个时候我们这边有列一个判断3问，所以想请 Iris 帮我们说一下。好 OK， 我觉得判断3问，我第一个我很常在好感跟反感温度计里面提到，就是他有没有主动。因为我觉得主动就是他真心有想要跟你当朋友的一个非常好的判断关键。对，如果今天连主动都没有的话，表示今天你在他生命当中真的可有可无。然后第二个是他有对你明确的表示出喜欢吗？因为男生可能会很容易把肢体互动等于喜欢，但真的喜欢不等于只有肢体互动。好啦，如果真的只有肢体互动，我之前就问一个我的个案说，那你觉得在那个不是说在林森北路上面工作的性工作者，你觉得他都喜欢每个客户吗？对，他突然就觉得对，我说对啊，所以你怎么会觉得肢体互动一定等于喜欢？没有这种事情。有人是可以把它切得很开的，所以我会请他去判断，你觉得生活当中有哪些地方他是有喜欢你，至少在乎你嘛，或者是说你讲过话他记得，或是他今天就是很期待跟你见面，就是有没有这些讯号？还是你们只是在闲聊？我们说互相贴餐厅啊，互相贴最近的新闻、音乐的连结啊，对，很多互相贴 YouTube 的影片啊，猫狗的影片。那我觉得这种就是只在闲聊。然后我觉得第3个是有没有因为等他的讯息会影响到你一整天的心情。因为如果今天你跟这个人相处是很肯定的，是知道他对你是有感觉的，应该不至于他1天没回，然后你就疯掉了，去他家楼下等他，对，或者是像我一样，就一定得做出一些什么，然后让他去表示。如果今天你们的关系是好的，其实不需要那么穷追不舍。所以我觉得这判断3问可以问自己。那如果你觉得都有，或是3个里面有2个就满足的话，我觉得其实你现在应该就是要慢慢拉回现实。
找回自己的重心。但其实这个时候很多的个案就会问说 Iris 我生活没有重心。我遇过太多这种。怎么说生活没有重心？他说我的生活就是工作家里2点一线，然后下班之后我回到家就坐在床上或是坐在沙发上滑手机，然后滑到差不多要洗澡了，我就去洗澡，洗完澡我就去睡觉了。然后我说假日呢？他说我假日会跟家人吃早餐，吃完早餐之后就帮妈妈买一点菜，然后回到家里之后下午我就是在沙发上滑手机，然后5、6点就帮妈妈一起做菜，晚上跟家人吃完晚餐之后就跟家人看个电视追个剧，我就去睡觉了。这是他持续可能38年的生活。那我觉得为什么他会晕船，是因为他的生活当中没有任何刺激，半点刺激都没有，所以突然来了一个女生会跟他聊天，他觉得哇，这应该是我人生当中最快乐的事情。因为以前我的对话只有妈妈嘛，家人嘛，对，或者是永远都只有手机嘛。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些女生都会离你而去的原因，就是因为你没有生活重心。搞不好你长得很帅哦，搞不好你很有钱，你也会存钱哦，可是女生就会觉得好可怕，你好像妈宝。对啊，你的生活这么无聊，我才不想加入那么无聊的战队。所以这些女生全部都离你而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哇，原来是因为我没有重心。所以我会建议他开始去寻找你的兴趣，因为我觉得兴趣是很好交朋友的。比如说像他其实算是喜欢旅游，我说那你为什么不先从登山团开始报名？因为你是可以接受出去外面的嘛，但是你不想一个人嘛。那登山大家都会成群结队嘛，你就去啊，对啊，你可以先从小山开始爬，不用大山，然后只要你有一双正常的鞋子，然后买一些运动的装备，其实你就可以出发了。或是你也不排斥运动，怎么不去加入一些羽球团？网络上也在揪嘛，对不对？揪打羽球之类的，或是很多跑团啊，现在也会有，大家集合在某个点，然后跑完之后，大家集合喝个饮料，聊个天就走了。就是我觉得先从这个开始，当你开始有重心，你发现我可以跟身边的人交流，所以他哪一天离开你了，你痛苦指数没那么高，因为你还有3个团，还有登山团，还有跑团，还有羽球团，大家在等着你回来。所以我觉得大家要先从这件事开始慢慢做，这个是我的建议啦。那我这边还有列出5个步骤可以拿回自己人生的重心，那跟各位听众稍微分享一下。好，第一个就是我觉得是要认清现况。好，什么叫认清现况？就是你必须要意识到说我正在晕船的状态。那怎么样知道呢？其实刚刚讲了，你是不是一整天都在等对方的讯息？那他不回你，有没有影响到你的心情？影响的非常的严重。就是这个讯号很好判读啦。相信听到这句话，你有没有你自己心里就知道了。因为他有才会听到这边，如果没有的话，觉得这集不适用，他就跳出去。对，所以第一个要认清现实，就是我现在已经在这样的状态下了，要先看见，才知道说要怎么样拿回自己的重心。好，然后第二个就是把你跟这个人之间的关系，你可以用静下心来，然后写成一个清单。这个清单就是你写你跟他相处的事实，不是你的想象，不是你的故事哦。什么叫写出你的事实？就是你们见过几次面，然后你们之间谁比较主动，都是你在一个人演独角戏，然后他好像都没有在理你，还是说你们是有互相的，然后对方实际说了什么，做过什么，这个东西你都可以把它写下来，它可以帮助你脱离那个晕的状态。因为晕的状态我们会脑补了很多的东西进去，那这个东西有点像是恢复一点理智吧，醒醒，打2巴掌，先起来，先看清楚。对，有时候你整理出来，你把它写下来，你就会看到那个量表，就是他讲了这样子，然后你讲了这么多，没错，对，你就会把这些东西变成具体的文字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对，他其实还好。画政治记号啊，主动，然后你先画几次，对，你已经28次了，然后他可能2次，那你就知道答案了。其实其他东西可能也不用列了。然后再来就是第3个，就是48个小时不主动。好，什么意思呢？就是放着，就是先你有这样被对待过吗？我也对待过别人，互相啊，不同的对象。素颜那个吗？那个超过48小时，480个小时，那个应该也480天的吧？对啊，你都没有在理他，就是我不主动开话题，不找他，但我做2件事。第一个就是我好好的生活，第二个是观察，我离开这段时间他有没有什么反应。那你也可以观察你这48小时你的心态心境的变化，然后观察一下对方有没有主动找你，有没有主动联络你。如果今天这个人就是你没有跟他互动了，那你会不会觉得焦虑？就是把重心从
我去追这个讯号，然后变成我去看我的状况现况怎么样。对，就是你比较有办法去知道说你现在的状态是什么。好，然后第4个就是把注意力转回来到自己身上，因为你认清现实之后，你才有办法我看到了，然后我才有办法再回到我自己身上，那我现在可以做什么？好，例如说你可以一天安排3个，就是不用它，但你也可以成立的一些固定行程。其实我觉得这个跟 Iris 刚刚分享的那个找到自己的兴趣也很也很像。对，我觉得这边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点因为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你们女生根本没晕船经验什么，可是我觉得刚刚普正在讲这些事情很像是刚分手的女生会有的心境，有没有觉得超像的？刚分手的时候都很在乎，就是对方有没有想要挽回你，对，然后有没有想要复合，然后或是吵架的时候会觉得说我已经2天都没看到你传讯息给我了，我到底该不该分手？该不该他回来的时候要揍他一顿？就是你会一直不断的把所有的东西，就是你外面的东西视为你人生的重点，你根本不在乎自己的感觉，你不在乎你爱不爱他，你气不气他，你只在乎说他们要跟你求复合，不是2个人有没有要和好。所以我就觉得在对，很像，对不对？所以我就觉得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那个时候我都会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会赶快找我的姐妹出去，然后做一些以前我从来没做过的事情。好，不是说以前姐妹就是说走啦，不是说要去泰国玩吗？然后这个时候我就真的跟他们去泰国玩。我就会做一些事情是以前我有想做，但是从来没有陪我的身边跟家人朋友去做的事情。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转移，因为家人跟朋友永远都是你生活当中很好的伙伴嘛，所以你那时候会想说我要花很多的时间去陪伴他们。所以如果你那个时候是不知道自己在干嘛的，那就是赶快找朋友。反正同事说可以去唱歌你就去，然后同事说周末的时候要跟哪个女生然后一起爬山你就去爬。就是我觉得改变自己的生活轨迹，你当下就会获得新的刺激，对，你就不会一直把重点一直停留在他传讯息给我了没。没错。然后有时候我记得我有一段感情就是这样过了1个礼拜之后就觉得好像没有他也没差真的会这样，就觉得你生活当中其实没有这个男生你没有那么难过。那其实你就很清楚啦，你当下的不舍只是因为那个情感的不舍而已，并不是你真的很喜欢他，你才有办法去厘清这件事情。那我觉得晕船的人也是，你就发现其实你在晕的是那个刺激感，搞不好下个女生出现你还是可以再继续晕对，你迷恋是刺激感，你不是真的喜欢他。我也觉得，因为当你会晕船的时候，代表说其实你对这个人的了解其实没有那么深，应该是对，通常是这样。然后我们刚才有分享把注意力转回自己这件事情上面，因为 Iris 刚刚有分享一些，比如跟朋友出去，但我相信我们的听众应该有一些朋友不多，还是说当你的朋友没有办法真的瞧出时间没办法出去的话，那怎么办？我们这边有一些不用这个人，或者你不用有太多朋友，其实你也可以自己完成的一些小事情。那我们请福生继续。例如说下班后运动个20分钟，或是你去散步，我觉得也 OK 啦。对，就是散步也可以帮助你把你的心情沉淀下来。当然散步的过程中就不要再去想那个晕船的对象了，不然你会把自己搞得更复杂。那不如就去跑起来就比较跑步就不会想。对，因为跑步的时候你当下都喘到不行，对，跟狗一样，只想着我好累。对，赶快回到家洗澡。你想不了那个女生，对，我要活着，我要呼吸。对，然后再来，不然就是洗澡后看一部剧，或是听一集 podcast 优质节目，就是我们的节目，可以是听5集。我觉得看剧听 podcast 其实也是一种接受刺激，你在一个你熟悉的环境、安全的环境，你接受新的刺激、新的想法。不然的话就是我可以找几个3-5好友打电动，连线打电动也可以，对，或是玩保龄球、撞球什么，或是想小酌，我觉得也 OK 啦，也可以。就是变成说我并不是只是在等这个对象，我有我自己的人生，然后我有我的生活，我有我的日子要过，这样就会把主动权我觉得会回到自己身上。没错，对，就是你不会在我今天的喜怒哀乐怎么都受制于这个对象，但这个对象又跟我可能没有办法，对，所以你可能只是在晕一个你觉得跟这个人有一种暧昧的那种感觉，对，在晕的是这个东西，不一定是这个人，晕的一个可能你们在一起的画面。对，就是有些人会说我喜欢一个女生，但他喜欢的是他想象的那个女生，因为他的女生也会放屁，也会挖鼻孔，也会抠脚，也会把家里弄得很乱。对对，所以这个东西很多时候我们晕的只是自己脑补出来的一段画面而已。所以我觉得学会把这些东西看透，我觉得对我们在
相处脱单上，我觉得有很大的帮助。不要浪费那么多时间在折磨自己，还会损耗自己的自信。对，所以最后一关呢是想要建议大家，你也要设你的一个停损点，这很重要。那我们这边有3集节目，希望可以帮助你去更具体的去观察你这个对象他对你的好感度在哪里，你们的关系状态在哪，你就比较没有那么容易晕。这样，那第一个是 EP214 好感温度计，你可以去了解女生对你真实的感觉。还有 EP221 让朋友变情人的秘密，情感交流5阶段，你们在哪一阶段呢？然后再来是更实用，我记得。对，我很喜欢这一集，很喜欢这一集。然后 EP227 它是爱情敏感度检核表，推荐给大家。那自己我觉得做一个结论，就是其实晕船的解药不是刻意要你去变冷淡不理他，也不是要让你欲擒故纵，看能不能用冷淡的方式把他调回来，调不回来自己更受伤。对，就你得失心又更重，所以应该要回到就是你本来的日子里就是没有他，那你当时是怎么过的？你现在只是回到你本来的生活而已。那既然你发现你本来的生活没有他的时候真的好无趣，那你应该要让你生活变有趣才对，而不是让另外一个人拉进你无趣的生活。然后我会建议大家，为什么先从兴趣下手，是因为兴趣是最容易就是找到同好的。那我觉得有同好可以互相聊天，不管是男生女生，你就会发现还有好多事情可以做，不会是只有交往或是恋爱。那我觉得如果今天又晕了，也欢迎再度把这集打开，再听听看我们主持人有被晕过的例子，可能你当下的感觉就会好一点了。对，好，那今天的话题聊到这边就先告一个段落。如果觉得我们的内容有帮助，可以在 Podcast 留下5星好评，或在 YouTube 按赞，分享给你身边需要的朋友哦。那有任何感情疑问，欢迎投稿到新词的信箱，也欢迎加入脱单训练班的匿名 LINE 群，用匿名的方式跟我们聊感情哦。好 ，Together 教我们给你最好的建议，希望可以找到终身的好伴侣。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